贪玩，想玩。不是，为什么全放在我这边？贪玩。贪玩会玩。大家好，我是贪玩社的营长。大家好，我是上市烟葵。大家好，我是贪社的村长。有毒吧？我去这个，不要过来啊！我看不到大胡子皮肤，大胡子在我这里是个裸男。什么啊？大家好，我是贪玩社的村长。啊，好吵！哎呀，我天！沈宇轩呢？就等你呢。啊，这是沈宇轩。我们下期再见。我是，我选4号。4号。然后是谁呀？我1号。大回的。大回的。1号41。哎，那我果然2号。3号。好，扣不要脸。哎，终于离开那扣不要脸了。65级毽子花，这都是什么跟什么呀？就那些神奇宝贝就是80多级的，其实也很多很厉害的。是啊，那个童子60多攻击，50多特攻。反正那种进化体或者单一体。那还记得那个龙虾吗？我记得，永远都忘不掉。8级。还记得那个？那是波士顿岛的。10级。还有一个那个，我之前也开过一个特别特别完美的那个那只狮子叫什么来着？烈焰跑。这是要凉了吗？烈焰王老虎，对。那不是老虎吗？那是老虎吗？老虎。哎，这个赛道没有那个黄的。拿呗。11个黄的，你们自己拿。拿呗。我一般都不会注意的。我刚被那个开了一个祭坛抵了一下，我才注意看幸运方块。全是8级、10级的，你别气我行吗？都开完了。你都开完了？我开完了。全是8级、10级的。虽然你们发现一个问题啊，锅巴多还不像别的神奇宝贝一样，他话还贼多。说的贼多。对，又菜，然后话又多。人家不菜好吗？村长很成功的把自己的现状说了出来。啥玩意儿？又菜话又多。我有时候也是很狠的，好吧？啥时候？请举例说明。就是手感尬聊的时候。手感来的时候啊，我跟你讲，猛的鸦片。这个我确实承认，有的时候那个村长打圆我都懵了。啊！但是大部分的时候还是，我铁拳贼强，然后就看到一个上勾拳，然后铁拳嘎了。那不带犹豫的，我进去马上出来，歘进去，然后就等，过一会儿他从后头跑出来了，我复活出来了。我都好久没玩守望了，我是红石。我前两天玩我的世界玩累了，然后玩了会儿守望。唉，西游记真香，真统一，妈呀！打雷70的110，敢不敢超过30级？敢不敢来选手？糟了呀！我太难了。哇，我有一只蟹米，但是它没有寄生种子。你为什么老是指望人家蟹米有寄生种子？就是因为它很贱啊。不应该说他贱，应该说用的人贱。骂谁呢？胖的，睡觉打鼾滚动。啊，你也有蟹米啊？现在没有。那你必须有吗？行呗。止鱼剑没抓进来，止鱼剑叫啥名字？以后不要让我看到你用蟹米啊，村长。哎，止鱼剑怎么说呢？我怎么找不着啊？你这。好，那英文的吧。What the fuck？你记得它英文是什么吗？这个我记得一般报时。我当时抓了止鱼剑，我直接 TP 过来了，然后就。我帮你刷一个，那人呢？这儿呢。
我想试一试2048纹理的材质包。哎，这样子你别动，你别刷2048疯了吧？我去，自己挑啊！别说我运气差去，我给你这么多，你自己挑一只，选哪样都是你自己的问题，跟我没关系。好了，不是讲道理，其实256跟512就没什么太大区别，我感觉。我把其他的看不出来太大区别。地震岩崩 ，OK 了。哦，好了。我红石块，快点儿！玩红石，红石我跟村长打。我是红石块。来红石，我红石块，对。我跟大筷子打。我是创造，你等我一下。啊，我刚帮轩儿刷那个了，好了，来吧。来。谁先啊？哎呀，糟了。啊！我身上还有2指玉剑呢，那是我刷出来的，我帮轩儿刷出来的。好，来吧。把这个抓了拿走吧，拿一边去。寄生种魔法叶。哦，对，你是草系。魔法叶。哎，这是怎么抓不了啊？终极吸取。你们俩是感觉要打1年？不用，我换了。过分，我也换。好痛啊！水质波动，我死。火焰弹什么技能？没见过。攻击周围所有宝可梦，有时候陷入灼烧状态。哎呀，混乱了，我去！哎呦，你再混乱一次你就死了。不会给我这个机会。你这个人真的是没有意思。这还中了个寄生。然后，哇，你这后备单行什么鬼 ？Dragon 圣剑。什么个什么呀 ？Dragon 圣剑。为什么你打我格斗系伤害这么高？我精神电光一闪，死之前再放一点技能。我这个伤害120呢，是120吧？谢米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他那个，他提示效果很那个，格斗打格斗为什么会效果很好？我应该打不过他，我应该被一招被秒。没办法，被天生克。火焰弹。OK， 这打的就中规中矩。来，没有什么失误。来吧，这裸男要跟你打架，干就完了。哎呦我去！啥东西啊！哇，这底下怎么这么多铁站？啥东西啊！告辞。又是谁弄的？地狱之风。啥东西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大力之力。睡觉。打鼾。然后要死了。爆导弹啊！打鼾。哎呦！打不到。大力之力。我吐了。再打整大力之力。哎呦，这什么技能啊？不告诉你。哎呀，糟了！哎，阿桃，完了。你为啥不直接用爆导弹呢？我不知道他不有这个课呀。他是哇，一般最早就说了。哎，他不是一般，他是不是一般吗？来吧，败者组的银点打的，对，要有点仪式感，让别人丢我，显得我更高大上一点。我操！那谁命？你混乱呀！不会，还解除了呢。生长。
哎，这个县米魔法不是神兽又不氪，就很难搜了。睡觉。魔法耶！你死啊！打鼾，你会睡到你死，你信不信？打鼾。魔法耶！我再打3下，你再睡3回合哇打鼾伤啊！害好低啊！真吓人。打了吗？这打鼾没啥伤害，我去。好。哎，幸亏没有那个寄生种子。又干什么？滚动了，魔法耶！滚！你在睡啊？你是啊倒是睡啊！魔法耶！哎，好痛！我死了。奇异之光，啊，为什么你先手啊这水？银灯火灵，说不定还真能打一打。我不担心这水银，这个灯火灵挺厉害。啊，他被烧到了，我有机会我提升2次攻击了。啊！为什么你有撒灵我才看到？云心岩，魔法风暴，哎，少你能扛几下？你没死吗？来来来，赢者，我没死啊！圈儿，来跟我打哇架。叫赢者过去。好气啊！就差132啊！不是有狗秒了吧？嗯，毽子花飞着呢。它是飘飞行轨线啊，不对，它是飘着的呀，它就是草系啊，怎么还回血了呀？吸你了我呀！进种子了呀！死去！哎，你也死去！哎，这么点伤害，脾气，小屁气！哟，那这招呢，也不疼啊。你这齐拉蒂娜什么鬼啊？怕鬼，我大力之力啊！喂，这不啥打你都没效果呀？那是鬼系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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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出事儿出事儿出事儿！然后打个雷，我每次看到马夏多，我就想到那一集皮卡丘讲话的那一集。消化冲锋。啊，哎，有点袭击呢。沙丁鱼，这直接打雷了呀？啊！来克你，他也克我。来变小了对呀，变小了，变小了。这个递进，喂，递进。哇，这个技能升剑，呀，升剑，没得了呀，近身针。啊呀！没得了呀，惨，谁输了？我惨呐！啊，大谁有我不输了。惨呐？下次先臭不要脸吧。既然这惩罚都到我身上了，就要把它散播出去。又开始臭不要脸了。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啊，你们觉得神奇宝贝里边，如果哪个做成菜会最香啊？小隐形，火锅，火锅。做成菜，不，那肯定神经是病！那个鲤鱼王啊，不是，是那个什么，北京烤鸭那个是谁？大葱鸭，大葱鸭，对，绝大对香。葱鸭不是说肉很难吃，还是说硬很好特别硬吃吗大葱鸭是因为很好好吃吃才灭绝了。好吧，哦，感这让我谢想到了大家，就是南京人特别喜欢吃鸭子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这期的这个贪玩社的神奇宝贝新闻跑，或关注我们的新浪微博和爱奇艺空间小面店，收看我是贪玩社的赢者。还玩谁的眼葵？我是团社村长，这是台湾社生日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各位，拜拜。拜拜拜拜。